市政府的媒体事务组有一名替代役男确诊，结果三位发言人全部被框列居隔。久违能够畅所欲言的市长柯文哲，今天党务市政行程满档。不过本土疫情依旧严峻，还碰到了快筛试剂的短缺。柯文哲直言，没有子弹，只有刺刀也要上阵。但对于前一天针对指挥官陈时中保证没有再用选举，柯文哲则是再三大家心里有数。都阴性了，没有那个。反正再看一两天吧。身旁发言人没事组同仁初步 PCR 结果16人阴性，一人还在等待结果，警报可以稍稍解除。柯文哲周日行程依旧满满满，又替年底选战拉拢原民选票。各方都在积极备战，传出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将在6到7月卸下职务，专心拼县市首长选举。但本土疫情如此严峻，指挥官怎么交棒？陈时中本人挂保证，现在没有再用选举。不过柯文哲不这样认为，不谈容易，不详才困难呢。如果你要选要什么，你那个整个政那个决策会被偏的，很多事情就是哦，大家都心里有数。爆料过一个周末，周一上学，北市大概就有27000到28000的学生因为疫情被迫停课，如何减灾刻不容缓。但重要的防疫物资快筛试剂被中央紧急征用，也导致地方库存告急。柯文哲也在批指挥中心应变速度实在太慢。现在要开始快筛剂，国家队有天哪，有枪炮子弹发给我们就。就用没有上次到也是要战争的，做百万那还是很低的估计耶。再举南韩疫情状况为例，大胆预言本土染疫破百万还算太少，台湾迈向与病毒共存，配套措施得赶快到位。记者黄明高，早午相三新北市报道。